可能时间才是原因，像酒杯里融化的冰，我不想再去说曾经，因为记忆也会被抹去，我会改掉习惯和依赖，也转身轻松的离开。你并不像想象的那样完美，不是不可被替代，没有你我照样活得很好，少了没必要的争吵，可以过得自己觉得正好，也可以选择出国深造，只能说确实